们想不想学大馅包子？如果想学习做大馅包子的，你扣个3，多的话我就一起教你们做大馅包子，可以吧？包子口子没法收，正常，那是面烂了。面烂了之后确实没法收，就只能扭起来。其实我也收不住。当你扭起来之后，你发现没？包子是包子，但是长得不好看，上面有面疙瘩，蒸与不蒸都会有面疙瘩，都会露馅儿。来扣个4，包子和它一样差不多，全扣个4就行，好不好？这几个问题都有1、2、3、4。问题找到之后，接下来我教你们捏的时候呢，记住你的问题在哪里，姐妹，你就看哪个地方，可以吧？4，刚来捏个麦穗，要不然下一个姐姐，我先把这个圆的教明白了，教完了，好吧？现在问题找到之后，你记住，你应该是从根儿上去解决问题。很多哥姐妹问题就是出在不会收口，记住，要么是面出问题了，要么是馅儿出问题了。面出问题了，看我的手怎么捏褶子，怎么放位置的。馅儿出问题了，现在看好，刚刚所有扣了3的哥姐妹，不管说你是想做大馅包子也好，还是想把馅儿包进去不挤出来也好，第一，馅儿往中间放，咱都得放多一点，因为馅儿不多，它不叫大馅包子。放完馅儿之后，切记不要直接下手捏包子，为什么？捏不进去，知道吧？其实就这个馅儿我都捏不进去，因为散。来，我教你方法，左手第一，学会先打窝，它中间肯定会有个小窝窝，然后包子直接放上去，往下压馅儿。哎，那么扣了3的哥姐妹，你们是不是从来不压馅儿？如果是的话，这样你把压馅2个字打在公屏上，可以吧？当你压过馅儿之后，你会发现和以前不一样。同样都这么多馅儿，以前包不进去，现在它能包进去，因为你这个馅儿它不散了，它固定在窝窝里面了，而且它和面还粘得比较近。你看，从侧面看像一个帽，大概就长这个样子。第3个问题到此为止，咱就算给它结束了，知道吧？捏包子的时候看我的手法，第一，你2个指尖拽着面不对，你得改，先把食指伸直，咱把面给它站起来，你的褶子应该是垂直在这个位置捏出来的，给它掐住。左手负责转，食指把面接住，它是一个 Z 字形，立马给它捏紧。你看这个褶子就来了，你记住，咱这一圈的褶子都让捏的，记住没？它是一个重复的动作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再来送面、掐面，送面、掐面，看没？那么刚刚所有扣了1的哥姐妹应该还在。那为什么每次你捏包子这个面会烂？是你自己的问题，2个手拽着面往前拖着走了，对吧？你只要捏包子，你2个手就拖着面往前走，你往前一拖，你这个面就烂就断就露馅了，那就不要去拖它，大拇指往这一放，咱别动。我教你个方法试试，咱这个面从左手给右手大拇指跟前去送面，你去送面就没事，你只要不拖面就可以了。来，送面、掐面，看到没？送面、掐面，每捏3到5个褶子左右，它这个前面的面有点厚了，大拇指只需要往前动一动，压掉就行。那这个位置你要清楚，大拇指是在往前移动，知道吧？往前动一动，压住了，就是大拇指往前走了，没有面疙瘩了吧？那我们再继续送面、掐面。哎，到现在为止，能听明白、听懂的哥姐妹扣6，能到这个时候为止能听懂，你的包子就会了。因为再往后你就是在重复着做前面的动作。15分钟肉没蒸熟，那你不能蒸20分钟吗？非得蒸15分钟吗？蒸20分钟不行吗？对吧？咱给它蒸熟行不行？所以说不要把时间卡那么严，卡那么严不行。你万一你的馅儿稍微多一点就蒸不熟了，蒸20分钟，焖3、5分钟，你试试，你的馅儿再多它都能蒸熟。我都是蒸20分钟，我都不蒸15分钟。6能听懂是吧？能听懂的哥姐妹，你看到没？这一圈干不干净？没有馅儿，没有油，没有碰到油，而且你看这个地方也没有油，也没馅儿，它没往外跑，我都捏了2/3了。你要像以前那样捏包子，捏着捏着都跑出来了，对吧？那现在回过来，你看这个方法捏包子，朋友们，它大概就长这个样子。来，好看吗？这个包子，喜欢觉得好看的打好看来，给主播鼓励鼓励。是不是褶子丢后面去之后，没有面，这个面不烂了，接口接得住了？刚刚所有扣了1的哥姐妹，到此为止，你的问题结束了。你看褶子分散开了，均匀了，没有面疙瘩了。第2个问题没了，褶子不歪不斜了吧？那第3个问题是压馅了，是吧？当你压过馅，你就知道好包。那你这大馅包子，你看也会了。以后喜欢吃的馅，遇到喜欢吃的馅，你就这样包，哎，你就给它压一压就行。接下来接口，
但是自己捏。